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新洲学院，我们专注新媒体领域的知识分享。那我们做短视频、做抖音、做头条、做西瓜，可能会需要用到一些音频方面的素材资源。OK， 所以呢，今天就给大家推荐这样的一个网站，它呢叫逃生网啊，它的网址呢是 tosound 啊，就是 tosound.com。它呢是一个搜索引擎啊，我们直接去输入你想要的啊这种音效，比方说我们输入鼓掌 ，OK， 然后我们点击回车，这个时候呢就会看到很多的结果啊，你可以进行试听。OK， 那你觉得没有问题的时候呢，其实你就是可以点击下载了。但是这块呢，我跟大家说一下，我们需要去关注一下每一个搜索结果，也就是说每一个资源呀，它的版权的这种要求啊。比方说我们把鼠标放到这个地方，你会看到 CC-BY 保留署名许可协议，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你要用这个素材，你需要在你的作品里面给作者呀署个名，大家能理解吧？我们再看看这个啊，里面是个0的，那这个写的是什么？ CC0 公共共享许可协议，那这个就意味着说我们可以随便用啊，随便用，这个就不用做任何的这种声明，我们就直接下载就可以了啊。这侧呢还能够看到它的尺寸啊，一些相应的参数，它的格式等等等等。OK， 当然了，这个网站里面也可以去搜索背景音乐，那么有需要的同学呢可以到这儿来试一下，网址呢是 tosound.com， 网站的名字呢叫逃生网。OK， 那么好，各位同学，今天这条视频呢就告一段落，感谢大家关注新洲学院，我们明天不见不散。